今天来医院，然后看一下这个咳嗽啊，这咳了快1个多月了，还没好。这我宝宝现在已经好了，这不能因为我然后再传染给我宝宝了。然后今天再过来看一下，这1个多月里面断断续续，不是在我们镇上的医院看，就是在县城，不停的在吃药，不过就是没好，现在反而加重了。现在就是早上和晚上的时候咳嗽的特别厉害。今天再来看一下，这个是上次拍的片子，带过来给医生看一下。急心是。学校，这是15的，是黄的啦。把你医保卡插进去，插，下面插进去的，芯片在前面。返回先，再按一下，点，确认，医保卡。你看你到哪了？现在这个号已经挂好了，现在去看一下，去找医生。宝宝，你睡醒了？我宝宝睡醒，嘿嘿嘿，这么开心。刚才给医生看了一下，医生说建议我住院了。想到住院就头疼，一住院就要住4、5天，然后我不想住院，医生就让我抽一下血，看一下有什么问题。现在我老婆在交钱，用这个交钱我不会呀，得用我老婆来。宝宝，这11个钟啊？现在血已经抽好了，要等半个小时，过后再拿结果。让我抱抱你休息一会儿。不要，让你感冒传给我宝宝了，我宝宝好不容易好了哈。那你抱吧，宝宝，宝宝。你远远的看着我。好。验血的结果出来了，拿给医生看一下。现在这个药啊已经开好了，然后要去给医生看一下，教我怎么吃。这次开的药有2种药，吃了容易打瞌睡，这一天吃2片。这个要是吃多了，那不是成了安眠药了。药白天反应比较大的话，就白天就不吃了，就晚上吃，它会引起头晕，还有打瞌睡。现在都弄好了，回家了。